这是帮广东深圳的粉丝挑选的一块1.1乘以55的黑檀木，准备帮他定制一个新中式大茶盘，要求整体简约大气，在右边开店瓷炉位置，盘面上下分层，隐藏式排水要顺畅，做好之后上清漆。好的，这就帮你安排，下面看一下制作过程。